机长听见飞机有异响，不顾副机长的劝阻，立刻联系总部要求返航检查，同时通知所有乘客，由于飞机出现了机械故障，准备降落最近的机场，请大家稍安勿躁。落地后检查发动机没有问题，机长要求孔探检查。可是这么专业的设备需要从别的地方调，机长让他立刻跟领导汇报，在结果出来之前，飞机一定不能起飞。滞留机场的乘客已经等得不耐烦了，纷纷开始起哄，一时间冲上了热搜。因为短时间内调不到孔探设备，常规检查已经完成，飞机一切正常，要求机长立刻起飞，先抑制住网上的舆论再说。可是机长依然坚持自己的看法，不进行孔探，坚决不起飞。发动机真的有问题，会不会是你弄错了？我对自己有信心。机长的罢飞让经理很生气，立马又安排了一个机组代替他们执行任务，还专门成立了调查组，对此事进行彻查。就在机长心急如焚的时候，等来的却是停职反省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最后再进行一次常规检查，如果没有什么问题，有人会代替他起飞。飞机一切正常，公司下令明早起飞。不，千万不能飞，发动机绝对有问题，你要相信我，必须要进行孔探。你已经被停职了。